专业歌手砸网红歌手饭碗的神级翻唱。第34位，李玉刚《红昭愿》，简直了，这个戏腔版本的《红昭愿》太抓耳了，让人感觉梦回大唐的幻觉。国家队级别的歌手果然恐怖如斯，什么歌一开口都能成为国粹。让我们来听一下原唱。红了路杀着伤白发，悲壮就别化，眼神风雅，鲜衣怒马也不过一刹那，那段疏漏儿时眼下莫测变化，隔却山海转身从容鲜茶。翻唱。西方柔波发烧红纱，琵琶赞他，静若满年行作泪下，红里流沙掠过长发，盈盈落笔画，明眸闪来鲜衣怒马也不过一刹那，半笔疏漏几处眼下莫测变化，隔却山海转身